大家好，我是维德精品。骑着 SSR/SL 的你，最近有发现你的车身非常摇晃、勾弯不稳，甚至有奇怪的异音吗？赶快立中柱检查一下你的引擎衬套是否跟它一样变成椭圆形了。今天来介绍万宏轴承引擎衬套，结构为油封轴套套管，分解开来的样子，轴承内部的样子。安装时会使用二硫化钼涂在轴承上当润滑剂，轴承上车后就是努力的上二硫化钼。 当然，两边都要上好上满。轴承装好，引擎吊架装上车锁紧，当然要上扭力，避免太紧或过松。安装好了，赶快看一下效果，轴承完全不晃动，并能强化避震效能，也不怕之后会有阴影与间隙。你有一样的问题吗？底下快来留言告诉我，并请帮我收藏关注哟。